开悟觉醒的鸡说笑话。小鸡问母鸡，为什么人类都有名字，而我们全都叫鸡？母鸡回答，人类活着的时候全都有名字，但死后也都全叫鬼。我们活着的时候没有名字，但死后名字可多了。小鸡问，真的吗？都叫些什么名字？母鸡回答，蒜头鸡、咖喱鸡、白斩鸡、菜脯鸡、炸子鸡、香菇鸡、盐酥鸡、狗尾鸡、手撕鸡、口水鸡、盐水鸡、土窑鸡、嗯子鸡、辣子鸡、盐焗鸡。